孟参老和尚，你拿佛法僧三宝对照一下，即为修行。信三宝的人要相信佛，相信法，一定要建筑这么样一个坚定不移的信心，不因为外人如何而使你坚定的信心起变化，这点特别重要。对一切事物不要怀疑，这都是你的因果报应。因果前生多生，错综复杂的很，很难把因果说清楚。我们讲占察善恶业报经，善恶因果我们还是讲不清楚的。善恶因果复杂的很，善中有恶，恶中也有善，必须得有大智慧，你才能把善恶因果讲清楚。还有嫉妒，看别人有好事，他不赞叹随喜，心想这应该给我，怎么给他了，就嫉妒，不能随喜。在普贤十大愿的第五大愿，随喜功德，看到一点小事，一点点好事，你随喜，随喜你就有一份，见者有份。你随喜，他的功德就分给你一份。如果人家有好事，你不但不生欢喜，你还嫉妒，这一嫉妒就下地狱。如果看人家读地藏经，礼拜地藏像，你在旁边赞叹随喜，很恭敬，你跟他的功德一样。你要是一棒法下地狱去，千佛出世，你还在地狱里头，这是地藏经说的。不要因为人家做了好事而给人家升起种种的障碍，不但不随喜，还嫉妒，嫉妒就想破坏。不论是商业也好，乃至跟人家相处也好，礼佛拜忏也好，随便任何事情都应当升起随喜，欢喜赞叹。要时时注意照顾你的身口一三业。为什么对每一位受三皈依的弟子，我一再嘱咐他们，你晚上睡觉前要念十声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。早上一醒来，一睁眼睛什么都没干，就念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。这是什么含义呢？就是使你念念不忘三宝。你白天一起来，在家俗物很多，你恐怕会忘记念，如果早些时候把它念好，存到那里头，白天没念，我早上已经念了，晚上一睡觉，这一天事情都过了，到晚了夜间怕做梦啊，做梦的时候也不忘三宝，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。多念一点更好，最少要念十遍，早晚相续，转变你的贪嗔嫉妒，这样子你会升起一种纯粹的清净心，这也叫修行。我们好多道友皈依佛之后会问，师父啊，怎么修行啊？这也行那也行，并不是说要打坐在那儿闭上眼睛参禅，这才叫修行。在你日常生活当中，随时随地你都在修行，不是善就是恶，不是天堂就是地狱，不是佛道就是菩萨道或是声闻道，要善用其心。我们读华严经的进行品，智首菩萨问文殊师利菩萨说，要想成佛，要想得无上智慧，要想断一切烦恼，应该如何？文殊师利菩萨就告诉他，佛子，善用其心，四个字，善用其心。后来智首菩萨又问他，怎么样善用其心呢？文殊师利菩萨说，念进行品，发140愿就可以了。要善用其心，你要保持一颗纯净的心，以此来做一位清净比丘。这里就说到僧宝，前面讲到一些法，净法也有，染法也有，佛已成就了，他是纯净法的，他说这些染法是让我们认识的，让我们分析的。在我们身上存在的究竟是什么，我们每一位道友都可以对照一下，你拿佛法僧三宝对照一下，这就叫修行。另外修什么？修神通，修观。神者就是自然的心，通者就是你的智慧，会是一切通达的，其他的神通都会失掉的，
不论在大陆或在加拿大，过去有一位有神通的人，现在全没有了。神通是可以失掉的，或者过去抱得的神通也可以全部失掉，那种神通只会害你，对你没有帮助。佛为什么制止比丘不让他说？大菩萨有神通，你能够现神通利益众生，但是不能让众生知道你在现神通。如果知道你现神通，是犯错误的。所以为什么道济禅师又喝酒又吃狗肉，做那些完全不持戒的样子？他不让你知道他有神通，他用这些方便善巧来利益众生。作为一位你所尊敬的僧人，他能够自己用他的行门，用他的修行净化他的身心，他给你的都是慈悲喜舍欢喜。你找他解决问题，他能帮助你，但是他的力量不见得够，你得靠自己修。他能辅助你，使你自己修，告诉你佛所教导的方法，你自己做，再加上他的帮助，你跟着共同去做，效果会很好。有病苦也会产生其他的转变，但是你自己得先有个纯净心，不能掺杂杂染心害人心。你想发财让别人受穷，这是绝对不可以的，这个财也发不了。要是大家都发财还差不多，但是商业竞争，大家都发财，你的那份恐怕也没有了，你还是有顾虑。所以就看你怎么样子来修行来做。我们有些居士也在弘法，我是赞成的，但是你弘哪一法你自己要做一做。如果你完全没做，你说了人家能信你的吗？如果不信你的，影响佛所说的法，因为你不清净，你必须得自己做，先有清净心，这个法才能传下去，才能弘扬。如果你自己不称职，只讲这个法而自己完全不做，佛种还是会断的。你必须修，当然不必修到全证得了，全部相应了，但是人心佛心心心相印。所以华严经说，心佛与众生是三无差别。在华严经里头，在夜摩天宫，觉林菩萨赞叹佛的偈子，他赞叹很多，就标举一个心，就是众生心。就像有一位大医王的佛，医一切众生的贪嗔痴无明的病，又有他所说的药，对治病的药，那就是一切法。又有护持这个法，护持这个药，给你抓药的清净圣僧。虽然现在圣僧难得，只要他自己能够修持，一般的僧宝就过得去。因为我们现在是末法，我们自己的德行也没有那么高，所以不要要求太高了。就是那些大菩萨来了，你也认不得，他也引路，不会让你认识他是大菩萨。佛法都是靠自修的，没有从外头加入的，佛只能把他的方法告诉你，只能加持你，使你能够修。如果触到魔障，可以用这方法对治，如果你常念圣号，他可以帮助你，但是你得念他，如果你不念他，他也帮不上你。无着菩萨在印度的时候修弥勒菩萨慈心观，他在山里做了十年，专心修慈心观，对一切众生慈悲，修了十年什么都没得到。例如我起火烧着锅水烧了十年，看看水还没有热气，连温度都没有，他退心了，哎呀，我修了十年功夫白费了，还是下山去参学参学。他就往山下走，碰见一个老太婆拿着很粗的铁柱在那里磨，他感到不解地问老太太，老太太，你这是干什么用啊？他说，磨绣花针，我女儿要出嫁了，我磨个针给她做嫁妆。无着菩萨就笑说，你太愚痴了，等着针磨好了，你女儿还等得急吗？早都死了，不用说嫁了，你还磨得成吗？你都好大年纪了。老太婆说，我不管，公道自然成。
无着菩萨一听觉悟了，他说，我这十年功夫还没到，所以没成，继续再修。又修十年还是没得到，这回下定决心不修了，再度下山。走到山底下，山底有条水沟，水沟里面有一只狗，这只狗的肚皮长着蛆，流脓，它就在那边叫。无着菩萨修了20年的慈心观，境界现前了，该慈悲吧。他没出家之前是个医生，专治脓肿疮的。他一想，叹口气，他说，要是人我可以给他治治，但是一只狗太脏了。大悲心发不起来，他就走。走了一段时间，又想，不对呀，我修了20年慈心观，怎么修的？又回来了，给他治。看一看，确实脏得不得了，没办法做。因为治这种病，得用他的嘴去吸。他一看这条烂狗在那，他又走了。走了第三次，又下决心回来给他治。他闭上眼睛，当他给他吸的时候，他想一吸就吐出去，可是一吸到口里，刚想要吐，不对，味道怎么这么美妙啊。他一睁眼睛，哪是狗，是弥勒菩萨在那边。他心里想，弥勒菩萨呀，我修了20年，你都不现前，到头还考验我一下。弥勒菩萨说，我天天在你跟前啊，你也看不见我，也不肯理我，我也没办法呀。佛菩萨天天在我们跟前，我们自己不能够理解，所以你睡觉，你的一切行动，佛菩萨是无处不现，无处不有，你的周围都有，每个人都如是。何况你天天念地藏经，拜地藏菩萨，天天念观世音菩萨，念普门品，天天念阿弥陀佛圣号，念弥陀经，怎么会说佛菩萨不加持呢？你心里不清净啦，一面大镜子，要是灰尘厚一点，就照不进去了，完全失掉功用。虽然它本具所有，像我们这些众生心，跟佛心无二，但是无量劫来的染污太重，太深，所以不能进入。要这样子来相信三宝，相信佛，相信法，相信僧，受了三皈依，你必须这样信。如果你没有修别的法门，修三皈依就够了。如果是学了佛，前进信佛，你再也不堕地狱。学了法，不堕畜生；学了僧，不堕恶鬼。三恶道永远不堕。你有这么一个坚固的信心，多生流转，自然就成道了。但是，相信成佛的心一定要坚定，你一定要想，我绝对要成佛。我就是佛吗？不过迷了而已，我转化一下就好了。这可不是我说的这么简单，一句话就转化过来了，你还得经过好多的消业障的磨难。但是坚固信心不能有折扣，坚定了，就是原念三宝的功德。